嗨，大家好，我是 Alex， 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我的频道。今天这期视频呢，还是来解答之前同学的留言。反手划船这个器械该怎么样训练呢？那么这台器械呢，就在我的旁边，跟我一起来学习一下吧。反手划船是一个非常综合的去训练背阔肌的动作，它可以非常好的帮助我们去打造背部的厚度和宽度，同时呢，也可以帮助我们提高手臂的力量。所以呢，这是一个收益非常高的动作和器械。在调节坐姿高度的时候呢，我并不建议大家做的非常的低，因为如果我们做的过低的话，当我们拉过来握把的时候呢，更多的受力会产生在我们的上背上，尤其是三角肌的后束会参与的更明显。所以呢，我们要适当的把这个座椅调的偏高一点，因为这台器械的运动轨迹呢，座椅的高度和我们握把的角度刚好是相反的。我们做的越高呢，其实我们的手的握把可以拉得更低，这样呢，在我们向前延伸的过程当中呢，对于背阔肌外侧，尤其是偏下的位置的拉伸感会更强。向后拉过来的时候呢，也对于背阔肌会有一个更好的刺激。相反，如果我们做的过低的话，这个时候呢，握把相比来说是处在一个身体比较高的位置，所以说这样相对于拉过来的时候呢，会更容易产生耸肩和三角肌后束收紧的状态。接下来我们来学习一下这个运动的运动幅度。大家会发现前面这个靠板呢是有一个略微倾斜的角度的，所以在训练的过程当中呢，大家只需要保证上半身完全贴住这个靠板就可以了。而且在运动的过程当中呢，尽量不要让身体去离开靠板，因为这个靠板主要就是为了更好的帮助我们去孤立背阔肌发力，找到更好的感受的。我们在选择握把的时候呢，尽量去握在反手划船的握把的顶端，也就是靠近这个拐角的位置，因为这样呢可以更好的去帮助我们用背阔肌发力。相反，如果我们抓握的方式过低的话，会造成我们使用三角肌更多一些。这个运动的主要运动幅度呢，就来自于手臂。当我们向后拉过来的时候呢，只需要保证我们的上臂到身体的旁边这里就可以啊。同时呢，一定要保证我们的胸不要离开靠板啊。如果我们产生了身体离开的方式呢，其实这个时候呢，所有的力都会被集中在手臂上，而对于背阔肌的刺激呢，会大大减少。所以关于这个动作的运动幅度呢，并不是说我们向后拉的越多越好的啊，一定要控制在一个可以让你的背阔肌达到充分收缩，而且上半身被孤立的非常好的状态。从侧边大家可以更直观的看到，当我的手臂拉过来的时候，运动幅度的止点差不多在我的上臂，在身体的旁边，或者肘关节略微超过我的后背一点点，这个位置呢就足够了。所以大家在训练的过程当中，一定要注意好你的有效止点在哪里，这样才可以保证我们的运动效率最大化。接下来我们来学习一下这个动作的注意事项。这里呢主要有2点，一点就是我们的手腕，第2点就是我们的肘关节了。当我们抓好握把之后呢，我们要想着手指就像钩子一样握住这个握把，一定要保持手是发力的状态。在训练的过程当中呢，一定要避免你是用松腕的方式去拉过来啊，尽量保证我们的手背和小臂是处在一个平面的位置，从这里抓好稳定好这个角度，不要在运动的过程当中呢产生手臂的内扣。而且手腕松动的情况呢，更容易产生在我们拉过来的止点。如果我们在这里手腕放松的话，就会产生一个向内扣，这个时候呢，大家会感觉这里的压力会更大。所以说，在训练的过程当中呢，如果你觉得这里不舒服的话，可以适当的把手腕进行一下调整，这样才是一个更适合我们在做划船时候的位置。第2点就是关于肘关节的角度，因为这个握把是带有一定倾斜角度的，所以在拉过来的时候呢，我们一定要想着我们的手臂和肘关节的角度是跟随着我的握把的运动轨迹去调整和适应的。肘关节离我们的身体是有一定距离的啊，不用刻意的在拉过来的时候呢，去把肘关节内收，去找背阔肌夹紧的感觉啊。反而我们要适当的打开，才可以更好的刺激到背阔肌的外侧。而肘关节内收的情况呢，不仅会造成我们在运动的过程当中手臂发力更多，同时也会造成肩关节的不稳定，给肩膀额外的压力。当我们学会控制好肘关节的宽度之后呢，第2点就是关于肘关节的角度了。我们在拉过来的时候，一定要控制好肘关节向后的幅度，不要拉得过多，一定要控制好在身体的旁边，慢一点向前去拉伸。拉过来达到身体的旁边，注意在背阔肌的收缩上，再慢一点向前。大家一定要在训练的过程当中明白一个运动原理，就是我们练背部的时候呢，并不是说一个越长的运动轨迹就可以带来更好的背部收益。如果大家控制好以上这2点呢，我相信会给你的练背带来非常不一样的感受。接下来我们来学习一下呼吸技巧。在我们开始动作之前，抓好握把，从这里深吸口气，向后拉过来，拉到底的时候呢，呼气，再慢一点向前，伸直的过程都可以去吸气，或者在底端
因为这个动作呢是一个并不是很长的运动轨迹，所以说我比较喜欢的呼吸方式是在底端起点的时候深吸一口气，在运动的过程呢都是憋气的，而拉到底的时候呢呼气。关于反手划船的训练安排，我建议大家每一组做10到12次，保持3到4组。组间的休息呢，可以保持在2分钟。这个动作呢，大家既可以选择用双手同时去训练的方式，达到更好的背阔肌训练的效率，也可以选择用单手训练的方式，找到更好的去孤立背阔肌的感受。今天这期反手划船你学会了吗？如果喜欢我的视频，记得一键3连，把这个视频分享给你身边有同样困惑的同学们吧。我是持续分享健身干货的 Alex， 希望大家可以坚持学习的态度，好好健身。今后呢，我也会推出更多精品视频，为大家解答在健身过程当中的困惑和问题。今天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